省工、省料、高速、高产，精品配件。机架均采用时效退火、五面体 CNC 一次加工而成，结构稳定，精度保证。表面烤漆处理，连接板采用6061-T6合金铝板，意大利 HSB 大功率主轴，意大利 FAM-9垂直6水平进口排钻，德国亨利安合金钢研磨及齿条，台湾高精度导轨丝杆，台湾 PBI 高精度丝杆，德国高精度低倍系减速机，高柔平地电缆，高速静音脱链，线缆隔离平行排布，德国施麦茨真空吸附系统，铝合金重载接头，微电脑控制自动润滑系统，法国施耐德电器配件，台湾台达变频器，绝对值大功率大扭矩4伏点机，台湾先代客制化系统，台湾先代手轮控制器，重载开门断电，恒温工业空调，自动对刀仪，正压、负压保护装置。